治咳嗽吃什么药都不能好，那你就要注意了。虽然咳嗽药的确是可以帮助到咳嗽，但是如果你不了解你咳嗽的病因，那么你又怎样知道这个药到底能不能帮你改善呢？所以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5种咳嗽的种类，看看你的咳嗽是属于哪一种，我们才来对症下药。第一，痰热咳，它的主要症状就是会有黄黄的痰、失去声音、口干，甚至是喉咙干痛等等。第二，风寒咳，主要的症状就有很多量的白色的痰，有时候还会导致你流鼻涕。第三种，气虚咳，这个呢主要的症状就是咳不停、咳不好、气虚、很容易累，还有头晕等等的症状。第四，哮喘咳，同时还会有喘气，这个呢通常是在晚上的时候才会并发的，通常是接触了敏感源、冷空气、化学性刺激或者是激烈运动。第五就是肺炎的咳，主要是有刺激性的干咳，少痰不过带血，吃了抗生素都不会好的，有时还会胸痛、背痛。如果你有以上的症状，我建议你可以先去医院检查，不要错过了最佳的治疗时间，然后再搭配我们的 GKB 虎乳汁，帮你做到调理强化，以确保这个病症不再复发。如果你还有什么不了解的，欢迎点击 send message， 让我们根据你的情况来帮助你吧。GKB 的产品在全马的 Alpro、Watson 及各大西药局出售，更多详情请在我们的社交媒体上联系我们。